这个按钮，打开总开关，然后这边可以调节风量。好，100%了。然后呢，再按一下，然后这里出现一个雪花，这边就冰镇了。来，哇，冰冰凉凉的好舒服啊！有这个风可以直接挂在身上，就可以吹着风了。夏天就这样挂着，超舒服的。颜色非常的柔美。好，这边可以装着这个，装上去底座，这个加上去，折起来，大出风口。怕热的人很需要买这个。风力小雪糕冰镇挂脖风扇，还能夹在任何地方。风力舒适圈给你最大范围风量，这2台都可以用 Type C 充电，给你最舒适的夏天。还不赶快去订购！